针对高雄中油大林厂的群聚感染事件，总计有三名员工确诊染疫。那么高市府是采取了高规格管制措施，全厂人员都要进行 PCR 筛检。医护人员全副武装进驻高雄大林炼油厂，员工及包商们排队等着做 PCR 筛检。昨天筛到几点？筛到5点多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筛呀、啊，没有筛多不能进来呀、啊。包商就在中油工作，包商对不对？全部要补筛完。确认了才可进来工作。16号确诊的三名厂的工作人员，四组轮三班，一组7人，发病的3人属于同一组。其中指标个案19863，2月10号曾到红茶店消费，由店员19733接待。期间19863打喷嚏，红茶店员工刚好把口罩拉到下巴。卫生局研判是炼油厂员工传染给店员，回职场再传给2名同事。就怕疫情往12蒸馏厂外扩，高雄市卫生局高规格管制，分3区，红区是12蒸馏厂工作人员，还有一起搭过交通车的，必须居家隔离，家人自主健康管理，小孩则需停课10天。人员加强自主健康管理，小孩必须停课1天。2300位工厂员工都得进行 PCR， 16号已经筛检1901人，全数阴性，其余没筛检的今天继续筛。大连炼油厂概略算起来，将近有30座工厂，第12蒸馏工厂只是其中的1座，而且它现在是正常的操作，产能没有任何。油品是民生仰赖重要资源，波及层面大。中油表示产能不会减少，退休人员志愿人力备案也在安排当中，随时都可以应应。记者洪荣斌、吴国桢、许琼文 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